这个两边不是不疼？啊，对，不疼。不疼就不给你扣了哈。啊，行。不疼别扣它。你看你这个也有点灰指甲，是不是？这面也有一丁点儿。全都包起来了。不疼的别扣它，越扣越往里长。但是好在它这个长出来了。对。哦，你指甲这么薄吗？指甲盖儿？对，我脚上的指甲很有点畸形。这左边这个脚指甲都没什么问题。你脚出汗吗？那肯定出汗，我这么胖。泡的。指甲这样就是汗拿的。不一定胖脚。